是害我心肝跳三下。谢谢台下的朋友们，大家呢紧张脚吧。美玲呢在台上呢唱歌给大家听。之后呢，我的第一张专辑《圆梦》呢已经上 YouTube 上面了，所以呢，大家比较时呢，若是想要听歌，嘛会使甲点开听看卖哦。万事，我看看爬去山顶，一阵风轻轻吹，阴云就深。
喜欢。今天呢，谢谢。今仔日呢，真正非常欢喜呢，会使来讲咱嘉义看到大家遐尔济乡亲朋友，啊，你看到我够欢喜？这边有声尔，这边拢无声的，你看到我够欢喜？啊，你会记得我是谁吼？美丽的，对，谢谢大哥。安妮塔说刚刚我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，那现在呢，我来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好不好？但是你们的掌声，你得相救爱救我。嘿，朋友，大家好，谢谢，我是吴美玲。考早大家听到的呢，大风呢是我在去年呢，2025年6月5号发行的首张专辑。今麦呢，在 YouTube 馆店呢，拢有我的歌曲。那是平常时呢，是要听美玲唱歌的话呢，会使去 YouTube 馆店，还是讲啊，脸书、IG、抖音甲追踪起来。啊，有就是今仔日暗时8点会使拍开中视综艺一级棒，美玲呢嘛伫馆店唱歌，互大家听好不好？哎，今日暗时啊拍开电视哦，谢谢。好，继续呢安排第3首歌曲。今仔日人到家，有没有想要小礼物的朋友？我帮你想手碟对好不好？哦，这边有哦，啊这边中央港有，啊后面这边有吗？有没有想要小礼物的？因为呢，今仔日呢，我们来了非常多。我们各地方非常厉害的朋友们，所以呢，带美玲给大家想要礼物的可以来到前面跟美玲拿小礼物。今天呢，不光只有美玲的个人亲签的海报以外呢，还有我特别帮大家准备的小红包，里面呢有小礼物，希望给大家呢一个吉利，图个吉利，祝大家呢在新的一年呢都可以顺顺利利。继续呢安排第3首歌曲，听明明，送大家，谢谢。以外呢，真的呢要非常感谢我们嘉禾行的老板，在吗？老板在哪里？还是在忙？今天呢，真的非常谢谢我们今天最辛苦的所有主办单位，还有呢，也要掌声送给我们台上最辛苦的乐队老师，谢谢你们，谢谢小杰老师带领的所有乐队老师们。今天呢，最后几首歌曲要送给大家一首非常应景的歌曲，因为呢，后个月大家知影什么节日要到了吗？要过年啊，对不？过年呢，那打出人生成功的第一步，所以呢，接下来要带来第4首歌曲送给大家，人生第一步送给你们。有没有会唱的朋友？还是要来一个想要引荐有会唱的歌手？有没有？
你。